现在，请你把注意力带到胸口，那里有一个小小的金色光点，像银杏叶反射的光。请你让这道光带回一段你想记得的美好，它不需要很大、很重要，那是一段你想起时就能微笑的回忆，只要是你想记得的都好。可能是某段温暖的时光，某个你曾经努力的瞬间，某个你感受到爱的片刻。不需要记得所有的细节，只要记得那份感觉。请你再一次调整呼吸，吸气时把美好的感觉带进心里，吐气时让它在体内慢慢的安定下来。